石头啊，对吧？哪台木头啊，也是有一个 house。这 house 呢，一般都是这样的，就是有一个人领头喊，然后其他的人一起合作。因为在这个合作当中呢，会产生一种力量，这个力量呢是可以把这个，可以通过这个 house 呢集中到一起，所以大家就算是有劲儿，还是往一处使的那个感觉。所以我们大家今天来试一下吧。我是这样的，我喊二三，你就说黑棕，黑棕，黑棕，给我试一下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黑棕，还要硬一点啊，干脆一点，一二三，黑棕，对对对对，是这个感觉，一二三，黑棕，二四六。今天就要这个黑桌要把这个顶点的卸掉，好不好？一二三四，黑桌二四六啊，黑桌三四六啊，黑桌一二三，黑桌。哎，好，我先给你唱了。哟，黑桌。大家看我什么呀？哟，黑桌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